现位知名美女巨星的她15岁就出道，曾受到很多责骂，还在拍戏时被打耳光。直到17岁遇到成龙，她竟对他做了这件事。大秘密一家三口都姓杨，所以给他起名杨幂，也就是杨的三次方，数学中乘方的结果叫做幂。从这个有趣的名字就可以看出，大秘密一家人不古板，很和谐。杨幂说，从小到大，他和父亲的关系更好。大秘密的父亲一手领着他进了娱乐圈。杨爸爸杨小林是一名民警，这个对娱乐圈丝毫不懂的圈外人，却因为女儿的喜欢，也跟着踏进了深似海的娱乐圈。事实证明，杨爸爸的确是一位充满睿智的人，这些从杨爸爸应对大秘密在娱乐圈遭遇的一些困境中都可以看出。大秘密出道的时候是15岁，那时候他是做平面模特，还登了杂志封面。杨爸爸说，他刚进入这个圈之后，竞争挺激烈的，有的人骂他，有的人说他，包括一些同学还说，咱们学校又不是做这个的。杨爸爸说，当时杨幂小马，他受不了这个委屈，回来有时候就哭。大秘密回家告诉老爸说，别人说我难看。杨爸爸说，你确实够难看的，你难看，但是呢，说你那些人肯定比你还难看。为什么呢？你都当封面了，他没当啊。杨爸爸还说，你要是这种心态调整不好，那你就不要去拍了，对吧？你以后你要经历的事儿要多多了，你认为是高兴的事儿，你就去拍，不高兴的事儿，咱就不去了。可能当时演哭戏达不到导演的要求，就被打了，还打了耳光。自己还一度认为演员是一个很危险的职业。杨幂4岁开始演戏，高二的时候演《神雕侠侣》中的郭襄一角，开始崭露头角。其实杨幂没红之前，在剧组受到过很多不公平的待遇，譬如说打耳光事件。杨幂说，本来在一个剧组的角色都定下来了，还签了合同，头款已经打到我们账上了，最后还是临时被换掉了。这种事情还会发生，原因是投资方的女朋友要上这个角色。说到剧组里的不公平，杨爸爸也说了一件事。他说，有一件事儿说出来可能你都不相信。杨爸爸说，这种委屈不是说你能力不够，而是社会这种大的复杂的环境，轮到你了，你必须得承受。杨幂问杨爸爸，这是我的问题吗？杨爸爸问，你说错过什么话没？他说，没有，我都没接触过导演，制片方我也没接触过。爸爸又问，你是不是培训的时候表现不好？杨幂说，人家老师说我进步特别大，人家导演都跟我谈了，说你没什么问题。
已经可以上镜头了，可以拍了。爸爸说，那不是你的问题，那就不要管他。以后你强大了，别人会拿着钱追着你拍，没关系。杨爸爸说，在杨幂16岁之前，谈片约，谈剧组，谈剧本，接广告，接触导演，全是杨爸爸一手负责。第一次杨幂去剧组，也是杨爸爸陪着她去的。杨幂自己也说，当时还太小，没什么概念，就觉得做这些事很棒。杨爸爸就告诉杨幂，什么该做，什么不该做。杨幂虽然很早就当上了杂志封面，四岁就开始演戏，但杨爸爸仍旧不敢确定杨幂未来的道路。杨幂毕竟还太小，未来还没有定性。直到有一次拍广告见到了成龙大哥，成龙大哥问杨爸爸，你这孩子怯不怯场，怕不怕事？杨爸爸说，这孩子天不怕的不怕。成龙大哥就说，真的吗？那我逗逗他。就跟杨幂说，你看你脸这么小，我这鼻子要是搁你那儿好看吗？杨幂就说，那我就全是鼻子没有脸了。成龙当时就哈哈大笑，就和杨幂一起很顺利地拍了这个广告。这件事杨爸爸至今说起来都是往事历历在目。他说，当时成龙要拍一个摩托车的广告，找了好多清纯的小女孩，都觉得不行。因为小女孩们见到成龙大哥都害怕、紧张，笑起来特别僵硬。提到这件事儿，大幂幂说，我知道我老爸讲的什么事儿，因为他很喜欢跟别人讲那个段子。拍完广告后，杨幂就找成龙大哥签字。杨爸爸说，成龙当时就觉得这孩子有意思，一点都不怕人，就说，人家都管我叫一辈子大哥了，我就管你叫大姐。于是给杨幂签了个幂姐姐，还说，我这辈子就管一个人叫过大姐，就是你。当时杨幂17岁。说起这个段子，不苟言笑的杨爸爸也是骄傲的合不拢嘴。他说，签完名后他还跟成龙聊了聊，问他杨幂这孩子行吗？成龙大哥说，这孩子行，天不怕的不怕，你好好培养。杨爸爸说，就是这件事对杨幂帮助挺大的，算是杨幂的一个转折点。成龙大哥的话也为杨爸爸打了一剂强心剂，杨幂的未来，杨爸爸也更加坚定的就是演员这条路了。杨幂出道这么多年，杨爸爸把杨幂上的第一份报纸、第一份广告合同、第一次演戏的剧本都保存得完好。杨爸爸说，杨幂最喜欢喝老母鸡汤，是那种在郊区弄的老母鸡，然后用柴火炖的。每次杨幂在家的时候，杨爸爸都会炖这种汤给杨幂。
每一次只要是遇到杨幂在北京的工作，杨爸爸都会带着鸡汤去给女儿探班。杨爸爸说，我最大的心愿就是希望杨幂。参考来源